道具假咪。阿嬷，嗯，哎呀，阿嬷，你今日回家敢袂累啊？袂啦，哦，外口足闹热的，来去行行。哦，阿嬷来行行。好，好，好。阿嬷，哇，外口足闹热的，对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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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阿嬷，是阿妹啦，今日吼，我请你食中昼饭好无？你请我吃饭哦。对啊，我这查孙子这乖啦，要请阿妈吃饭。阿嬷，你袂记的哦，今日是啥日子？我不知道你的阿嬷，今天是你的生日啦！生日啦！哎呦，我这查孙我拢甲记条条，我乖嘞，安尼阿嬷，我看到吼，头前有一间面店嘞，你有看无？有，我是快乐快乐面店啦。阿嬷，我带你去食面。好好好好，食到真快乐哦。好，对啊。好好好好，阿嬷，慢慢来行。好好好好好，慢慢来行吼。小妹，嘿，店小二，你要，嘿，要吃面吗？有，我找我阿妈来面店呢。哦，阿妈，小妹好孝顺哟啊，真可爱，真哦，真水哦。哦，小妹好可爱呀，丢啊丢啊。小妹，你要吃面吗？赶快去吃，赶快去阿妈心扉，对哦。阿妈，你坐好，谢谢小妹，你坐那边哦。嗯，你拿接，嘿，阿妈。你这是面店吼？对，我这边卖面店呢。喂，你好，阿妈，我跟你讲吼，我们吼，因为今天是生日，对不对？对呀。阿妈，我们就点一碗面，我们公家吃。好，咱公家吃，啊无阿妈一碗再入去，对哦，一碗就好。我们回去吃蛋糕好不好？好，阿就不恁吃。啊，太幸福了。对，生日快乐。小妹，你聪明，我们这边的面哦，很棒，师傅很会做，好，好，主厨一定厨帮你满意的，一碗面，好，等一下哈，阿主厨啊，哎，你们家下面面啊，面啊，面，面哦，面哦，啊面，我怎么先出啊？小妹，我帮你哦。我帮阿嬷抓一抓，好啊，谢谢你哦。哎，好不就好了？我们跟你讲，我们节目最好，我们快乐家好不就好呢？我们这边正哦，小妹那么孝顺，对不对？生日哈，谢谢，阿嬷身体健康哈，面还有按摩，多谢师傅啊，来要吃米糕加按摩，你妈你别来不？哦，谢谢，阿姨吃面吗？老板，肚子好饿啊！好多面，快点啦！对呀，小妹妹，啊，你是讲面就是面煮啦？你听错了，是面吃面的面啦！啊，煮煮啊，啊，你是怎样？啊，我拢袂晓讲。好面啊！哦，歹势，是嘞，我马上来煮哈。哎呦，啊，你这个地面，啊，哪会讲面啊？真系，啊，但面那是面嘛，唔知。没关系。手脚很快，好好好，我们这边手脚很快，阿妈咕噜咕噜，对呀，好，等一下，马上哈，马上来了，你看手脚很快，阿妈，忍耐一下，咕噜咕噜哦，肚子好饿啊，今天跟猪的伯父呢，对呀，阿妈没关系啦，修哦修哦，来了，你看，珍妮一晃，哇，也要他自己弄的就手脚很快。好吃的面青菜自己种的，红萝卜自己种的，好吃哦。阿叔，你先吃看嘛嘞，你先来面看嘛嘞。阿妈，我先让你吃好不好？那这红萝卜面如何吃？看看很漂亮，很好吃哦。哇，阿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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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一个阿孙，甲讲这个事情。怎样？这个念得很好啊，剪不断。这别讲了，阿妈没牙齿，对啦，阿妈没牙齿哦。哎呦，伊无法度通食啦。我看看，咱不说咧，我那个煎饭嘛咧，煎饼。可是看到很好吃咧，我想。煎饼真啊，我想吃哦。对啊，你管你管，我你管你管。哎呦。你讲，哎呦，还真长哎！哎呦，这得加钱啦！恁敢加加？恁敢加不？嗯，不敢吃。小朋友要不要？你们来咬一口，要不要？哎呦，好漂亮！可是看着很好吃。哎呦，这不怕多啦，加别块，加别块。阿妈，阿妈，阿妈都没牙齿，那没关系。我叫师傅。对，你叫师傅来。师傅。师傅。面这样太长了。人客官，哎，人客官，啊，你不是讲你生日，啊，要吃生日面，对，啊，这后面，吃了愈长，退休愈长，吃饱哩，吼，这后转到台湾省哦，只有快乐面店才有诶呢，啊，搁 Q， 啊，搁养生面，吼，这后那个用红萝卜去煮诶，去做诶，现做诶呢，吼，这个来呢。啊，人迄生日面哦，无用加煎，讲安尼伊人加蛋白菜，安尼伊嘶嘶嘶嘶，伊就唔只会长火烧。但是我咧讲啊，这吼、我咧讲，你嘛爱用食的话，这我食袂惯，含煎嘛煎袂断，这袂食起啦。乖啦，阿孙呢？我讲咱莫食这面，咱规时吼，看有汤无，叫做我等咱两个公家食食，咱等下食蛋糕。小二有没有听到？我阿妈说要换汤啦，这个不要，拿回去。哎呀，恁家应该有汤嘛？好啦，有汤啦。哦，汤更好。好，赶快啊！我们的汤更好喝。好，我换了哈。麻烦你哈。阿妈，老板要换汤啦。肚子好饿哦。对啊。啊，一碗面啊，煮个面啊，煮个面，叫叫是变哪吃啦？阿妈，你那个最气的。一碗汤，这一碗汤哈。汤来啊。熬了三个月，好、慢慢的熬，精华都在里面。就我听讲，靠啥熬的？你敢不敢吃？精华都在里面，营养浓度又高哦。啊！妈，这个汤好喝呢。啊，恁店都无得人接旗啊！精华的啦，这无够温孙吃。妈，我营养足够啦。啊，太多话的啦。换大没有换的啊，没关系，我们的服务非常好，谢谢。老板，阿妈，那我他嫌汤太小了，要换大的啊，对不对？对呀。啊，这间面店快乐面店，本来做代志算算，你感觉有吃？我不晓得，我不晓得，真的有吃。阿妈，这一碗汤他们两个一定够了，但唔代表够他们喝了。你看看那么多那么大碗，我们阿妈你看啊，不小气给他喝大碗一点。阿妈你看，那也安尼啦，阿妈够了吧？还有阿妈，这锅是啥？阿你们两个喝要够啊，你闻先开哦。凉拌没办法，他肚子就蛮难过的，气急败败啊，经济不好了哈，啊，他肚子就蛮难过哦，啊，讲拗给拍水了，他就讲啊，下面两朵啊，那怎么办？凉拌了，那我也没有休息，休息休息。